会员钱还给人家嘛，不要让会员去，还被你们恐吓嘛，什么东西啊？桌上放着6000万元现金，馆长越讲越生气，因为加盟店经营纠纷再度闹上新闻版面。这桌上是摆6000万，那也是给会员一个定心丸。发现会员办理退费求偿无门，馆长霸气提领6000万现金，还特别找来警方全程戒备。馆长指控不止被对方恶意抹黑，甚至还发现忽必烈负责人用公司名义在外借钱。公司去借钱吧，借了之后就什么都不认，一定有3000万。我们企业是没有借钱的，所以他来跟我要钱，就是他没有缴钱嘛，人家追到我们身上。原来馆长和正信大股东2016年签订加盟合约，一开始说好要给50%股权，遭到拒绝。正信合伙人先公称只能给30%分润，之后减少到1%。馆长认为合作6年时间一毛钱都没拿到，根本是在做白工，因此自动退出。他从4月1号开始自己经营之后呢，他厂内有所我们成吉思汗所有的商标，包含我本人的商标、本人的肖像。他还继续的在使用，我在直播上面多次警告他，他都没有更换，到现在他还是在开业。时间来到忽必烈健身房，虽然还是正常营业，但是原本招牌已经全部拆了下来。换了名字，有换了头照，我们会把它下架下来。因为分红问题撕破脸，上千名会员成了无辜受害者，只希望双方能给个交代，让整起事件尽速落幕。记者杨信王陈毅采访报道。